拳击是戴拳击手套进行格斗的运动项目，以击倒对手为目标，被称为勇敢者的运动。咁啊，泰臣啊，嗰个拳风就犀利啦，就左右一二三咁啊，直头收拳。I would ask the Chinese people who was the best fighter. Jie Quan Dao 的意思是阻击对手来拳之法，抛弃传统形式，忠实的表达自我，精简直接。他本身都是武林高手嚟噶啦，即系无论喺功夫嘅武林、剑舞嘅武林，都系高手，大家都知道。佢喺同甄子丹嘅一场好重要嘅动作戏啦。其实你睇下李小龙喺嗰个时候，以咏春嚟个表演。咏春拳是一门中国传统武术，里面包含很多不同的流派，比如说姚氏、阮氏咏春，还有就是叶系的咏春派。那也正好跟这个角色其实是比较融合的。第一次跟我做对手，咁我觉得佢系一个好难得嘅一个对手。我拍完了以后，我有时候看回放的时候，我说你们是把它更调快了还是怎么样？他说没有。咏春拳讲究用最短的距离和最快距去进攻和防守。第三次再演咏春，我有信心能练得更比第一次更加努力，我觉得更有感染力。We both gonna be some exciting fight scene。认识到佢嘅拳嘅速度，我非常有一个拥有那个七下拳的速度。最后一场戏跟丹哥的咏春对决，从我开拍以来，我的期待到最后拍完，我觉得有一个很大的满足感。咁两个再埋翻嚟，咁一定系有好多嘅火花，会创新一个新嘅高度。到最后，我们看到的就是我们所想得到的，甚至于都是我们想象的东西。我觉得可能会成为一个经典。我相信今次喺动作方面，都可以带俾观众一个新嘅高度。